OK，好的，那么所有的 B 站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那么我还是你们的汪汪同学，汪汪。今天呢，大家也发现了我的 B 站的赶路日记，我们差不多就是发布的节奏慢了，因为我们原来是一周，现在变成了半个月、一个月这样子。这里汪汪为大家解答一下，为什么说我们说这个东西慢慢的变成了停更了，变成慢更了？因为我最近都没有赶路了，我最近都没有工作了，每天在家里抠脚。没有，每天在家里写歌，好吧。所以呢，就是说一整个我们的节奏，整个就是大放缓。但没想到怎么样，朋友们，放缓之后，整个的我们的就是说，整个的热度上去了，上去了。这让我们反思，以后我们还要更慢，我们就要搞这种饥饿营销。我宣布，我们半年一更，炸不炸？啊，开个玩笑。那么今天呢，也是今天拍了一个很不错的 MV，今天拍一个很不错的 MV，然后也是我去年我觉得写的最好的一首歌，然后今年终于发了，本来去年就要发了，然后这首歌非常非常不错，希望他赶快跟大家见面吧。然后今天呢，还是要唱一首很不错的歌曲送给大家。这首歌emo 住了，emo 住了，各位朋友们，晚上了，开 E 了，开 E 了。好吧，我们马上天都要黑了。那么下面就是这样一首《不完美的小孩》，送给每一个电视机前不完美的，来，算了，不送，送给我自己，不送你们。当我的笑灿烂像阳光，当我的梦做得够漂亮，这世界才为我鼓掌。只有你担心我受伤，全世界在等我飞更高，你却心疼我小小翅膀，为我撑起沿途休息的地方。当我必须像个完美的小孩，满足所有人的期待，你却好像格外欣赏我犯错犯傻的模样。我不完美的梦，你陪着我想。不完美的勇气，你说更勇敢。我不完美的泪，你笑着擦干。不完美的歌，你都会唱。我不完美心事，你全放在心上。这不完美的我，你总当作宝贝。你给我的爱也许不完美，但却最美。我要改一个词了，我下面要改一个词了啊！这句不得了，听完别哭。全世界在催着我长大，你却总能捧我在手掌，为我遮挡未知的那些风浪。当我努力做个完美的小孩，满足所有人的期待，你却不讲你的愿望，怕增添我肩上重量。我不完美的梦，你陪着我想。不完美的勇气，你说更勇敢。我不完美的泪，你笑着擦干。不完美的歌，你都会唱。我不完美心事，你全放在心上。这不完美的我，你总当作宝贝。你给我的爱已经很完美，但你最美。
真不错，真不错，但你最美 ，You know, you are beautiful, yeah, good girl, yeah。我不完美的梦，你陪着我想；不完美的勇气，你说更勇敢。我不完美的泪，你笑着擦干；不完美的歌，你都会唱。我不完美心事，你全放在心上；这不完美的我，你总当作宝贝。你给我的爱已经很完美，我们都美。你给我的爱也许不完美，但我却觉得很不错。什么东西，总之大概就是这意思吧。希望我们每天都能更爱自己的不完美。下次再见，拜拜。